同学们，上课了，来教大家做一个凉拌干丝。我今天用的是香蒜洋葱酱，爱吃什么口味就买什么口味就可以了。需要准备的食材有小黄瓜、玉米笋、萝卜丝、干丝。开始制作，冷水的时候就可以先下玉米笋，水滚了，我们丢红萝卜，它又大滚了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放干丝。食材都熟了之后，就可以关火了，然后过滤一下。 水把它倒掉，这边加小黄瓜，倒进去。我这边是先倒半罐，等一下要试一下味道，把它搅拌均匀。这边依照自己的口味去做调整，就完成啦。